再动，再动。这都是见义勇为的啊，都是啊，底下那是凶手。来。我们这个同事啊，就是正常的打了一个喷嚏，歹徒呢就站起来回手就是骂我们这个同事，以为说这咱们打喷嚏可能口水什么的喷到人家头上了，也没有那个说别的太过激的话，我就让他回他自个儿座位上坐着，完他还不坐着。说话这个期间，他也不知道从哪个兜里拿出来刀，照我的同事这块就扎一刀，完他还想扎第二刀，我就拦着他一下，拦着一下我没拦住。第二是又扎到这儿，我这胳膊我就勒着他的这个大脖，我这手我就摁着他的刀，摁着刀之后我就给他摁到那块儿，这个刀刃大约能有10公分左右。